来分享一下，你这个车子是什么时候买的？2017年初吧，就是2月左右交车。2017年的2月，所以到现在已经6年多的时间了哦。6年多的时间，我看开了多少？哦，113000多。开了11万多呢，这算是有在开哦，一年开了快2万呢，哦，喜欢到处跑跑的车大概也都是一年2万出头吧。哦，一年2万出头是你大概平均用车的状况。好，那前一台车是什么？Camry， 2007年的版本啊。Camry 是房车，怎么会想换这种休旅车呢？当时是为了说那个家人，主要是我长辈，我母亲不方便哦，所以需要比较高的车子就对了。对，需要比较这个什么座位比较高一点，座上下的车子。哦，那当然就只剩 SUV 了哈。还有 MPV 啦，但是我想你应该会比较喜欢 SUV 的感觉。好，那当时有去看了什么样子的口袋名单？当时主要本来是想找那个像是酷卡，酷卡，或者是说那个Tiguan，大概再加上这个还有那个 CX5哦。不过 CX5那时候好像已经要改款了哦，要改款现车了哦，所以就没有考虑哈。那刚刚有讲酷卡也蛮不错的，怎么没选酷卡？酷卡的时候主要是说，因为酷卡其实它的椅子这个什么算是包覆性比较好哦，但是那个战斗气息太浓厚。对，也不算是战斗气息，就是说它的这个旁边这个啦，侧边这个啦。非常包覆了，还有这边呢，椅垫的侧边做的比较高哦，所以反而变成说对我母亲来讲就不方便上下的哦，长辈要上下觉得卡卡的，是不是？好，那就没办法，因为这车子主要是为了他要换灯，总不能自己爽就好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所以那时候就没有选择酷卡。那你刚刚有讲到Tiguan啊，Tiguan不错啊，其实也去试过了，那个什么，而且Tiguan的科技感觉算是蛮不错的，蛮不错啊。那只是说那个毕竟那个他能够交车的时间比较晚了几个月哦，他要等车啦。那这台不用等吗？这台大概顶多等个1-2个月而已哦，那年的大概5-6月才会有车子到港。所以就是急着需要用车啊。算是说那个什么，就是说用车的时间来说，可能稍微晚了一点。而且说它本身的这个价格也比较高价格比较高。还有说车宽来讲的话，现在这台是180公分，那Tiguan的话好像已经到190公分宽了。车宽也有限制家里停车场。对，停车场因为我家是机械车位的，说太胖了，或者是说这个人太重的话都不太适合，都不适合。OK， 好，所以最后就是选择了这台森林人。对。刚听了我们小夏分享他这个车子的买车过程，现在已经开了11万多了，也算是有在开了，一定有很多的心得，来分享一下这个车子你最想跟大家分享的一些优点好了，有没有什么优点可以分享？其实当初看上它最大的特色就是它的那个动力性相当动力，真的。Subaru 以前就是有那个 Impreza 战神嘛，户给这台动力非常足够，有没有觉得够了？日常的使用上，还有就是说，在必要的时候的话，就觉得说真的是蛮够用的哈。动力绝对没问题，Subaru 的没力怎么这不笑死人了吗？是不是？好，那动力足够以外，还有其他刚刚讲到说那个什么其他车虽然说有一些它的优点，但是说比如说像刚刚提到最后它跟它竞争的是Tiguan，但是Tiguan太胖Tiguan太胖，然后那个什么那个，然后价格也比较高，然后交车也比较晚，所以说是。就选了这个来说符合家里的需求是刚刚好的。你说大小的部分，它比较感觉很大台，可是感觉室内空间啊都蛮大，可是实际上它的车长、车宽、车高都比较紧凑一点，比较刚好一点，对不对 ？OK， 好，那车身的尺码刚刚好，车身尺码符合现在的需求跟那个限制条件。OK， 好，那除了这个以外，车身尺码 OK 以外，还有其他的优点吗？毕竟这个还是4轮传动了，4轮传动的，所以是说那个。就是说，之前有去过一些比较难走的路啦，比如说那个什么大冈山的超峰寺啦，或者是说甚至说那个什么巨人之手啊，这些地方都算是比较路况比较差，对，所以开起来比较安心感啊，这个意思。对，就是说至少不会说还一边开还会一边打滑，担心说自己会掉下或者是什么那种感觉。当然说像那些什么沙滩的话，我还没之前神秘沙滩掉车子，那就不要说了。该去一般正常人会去的地方就好，不要去奇怪的地方。好，那这个 AWD 的这个优势以外，还有没有其他的？妥善率来说，对我来说，虽然说偶尔会有一些小的状况，但是说从来没有在路上抛锚过。所以你觉得妥善率还好，没有像他们讲什么东洋兵士什么麻烦事，还好对不对？只是说我算是这个什么运气好，有在拜拜，你看他有这个出入平安，好吗？所以优点差不多这些哦。对。刚我们小夏分享了他的这个买车过程，还有优点分享。其实最多人想听的不是这个啦，是八卦。有没有什么缺点可以分享的？
我想最一开始应该是说，虽然说它有240匹的动力这样子输出，但是呢，原厂给它配了一个 CVT 变速箱，所以说那个什么你驾驶起来有时候会觉得说，稍微跟正常的变速箱比的话，就会比较温吞一点。哦，这个小夏看起来仍然勾一，原来这么热血啊！这个常常要吹一下，是不是？应该是说怎么讲，这个常常是照我以往的个性啊。也许就是说，比如说在高速公路上，有时候对超车是不是？对，要超车，或者是说那个什么。那个的话，那个什么，这都还能够满足需求，只是说，就 CVT 并不是像说那什么爆冲的那种感觉。它其实不是说没力，只是说它会比较延缓一点，它转速会先拉高了那慢慢的再出去这样子，没那么的猛爆，是很猛，但是不暴力，这样讲。好，那除了这个 CVT 变速箱，没有让你满足以外，还有其他的。其实刚刚很多车友都提到说那个什么，毕竟是号称所谓东洋宾士的，对，这个零件的费用就可能比较贵一点，高一点然后那个。当然之前也发生过那个空调的压缩机去受厂修理。压缩机有坏掉过的。对，然后修理了大概1个礼拜，那原厂是有提供代步车给我了。还有提供代步车？有。但是修了1个礼拜，是因为带料的关系吗？他们是说因为施工本身就需要这么长的时间。当然想起我并不是很清楚，我没有办法一天到晚去经过他的工厂在。但是他有给你代步车，还不错。对，而且给的算是什么 ？Outback 直接给你 Outback， 是哇，最贵的嘞。OK， 好。虽然那时候还是上一代的 Outback，不过那时候就觉得说，开起来的感觉又跟这个又不一样。虽然说马力比较低，不过就是说质感很好，行路质感很好。对 ，OK， 好。那除了保养厂的这个工时比较长以外，还有吗？其他的话就是。油耗的这个可能是比较很多人关心的这个部分。那你可以看到这个照到这个荧幕上，你看到平均下来100公里的话要耗11.8公升，等于说大概那个换算成来1公升大概才8-9公里。8-9公里，这个以18路好像没有人在考虑油耗。这是一种说法，但是还是很重要。对，但是就是说对于某些在考量这方面的人来说，可能给他一个参考了。OK， 油耗部分表现比较不如人意哈，因为现在新车都很省油，很省油。其实怎么讲，在大概10年前我去过北海道，也租到了一台 Impreza。那时候它的油耗我就觉得说好像1公升可以到16-17公里，我就觉得已经蛮好了。结果现在对，但是毕竟这个是涡轮，然后那个行车条件可能又不如人家这样子。OK， 好，那所以缺点差不多这些了。我们听完小夏分享他的这个买车过程优缺点分享，我们最终还是要来一个真心话不冒险。什么是真心话不冒险？就是小夏你讲真心话，让对这个车子有兴趣的人，线上的好朋友或身边的亲朋好友不会后悔买错车。所以你要讲真心话假设再回到6年多前，一样的状况，一样的考量一样的使用情境，你依旧选择这一台18路的 Forester 吗？当时的那个状况我还是会选择这一台。当时的状况，那几台给你选的话，对。但是如果说以现在的这个状况呢，当然说现今的环境这个话，可以选的车子也变多了，对。然后那个现在又有像是什么。全电动的啦，或者是油电混合的啦，或者是插电的啦，这些都各方面那个百家争鸣的时代。你意思说你变心了，对不对？其实我想就是说，如果说以现在这个阶段可以选择的车种的话，可能真的会变心的对，因为新的也没有涡轮的了。像你这么热血，新的没涡轮，你可以接受吗？好像不是很能接受的样子。现在。其实像原厂的还剩下什么1.8 turbo 那种，它好像也有一些因素没有引进来。就不知道为什么没有引进OK， 那如果是这样子，你有可能考虑什么车子？再考量的话，当然现在还是先以那个纯油车或者说油电混合的来考量的话，可能像是 MG 啊。MG 还不错，对不对？或者是说现在的酷咖新的酷咖不错所以刚刚讲就是说，如果换成是时空背景，换成是今天的话，你有可能就变形成 MG 或者是酷咖了，就这意思大概是会朝这方向。OK， 那我们今天感谢我们的小夏来分享他这个爱车的使用经验。其实他这个车子虽然说已经开了10几万，可是整个感觉开起来行路质感，还有它的内部的隔音，这个声音基本上也还都维持的跟新车一样了那感谢他来分享。如果你也是18路的车主，不管是 Evoque 或者是这个 WRX Impreza 或者是 Outback 的车主，欢迎跟我留言，下面第一则留言有我的联络方式我们感谢小夏，我们下次见了，拜拜，拜姐。现在可以加入频道会员，一起来当赞助商，支持真心话不冒险。